看看在东北农村，腾云鹤用30分钟的时间能捡到多少老头鱼。今天咱俩可捡着宝了。腾云鹤这一天呢，可能眼睛了，又把我领草甸子上了。这里有啥呀？这草坑里？你瞅这鱼，这老头鱼还没缓过来呢。你看，真有老头鱼。哎呀妈，这么大，这不都死的吗？死！我看看它到底死没死。我记得去年捡老头鱼的时候都活的呢，今年咋都死了呢？是不是没缓过来呢？它，我看它到底死没死？活着呢。你搁手里头看看。你看塞动它呢是？他们得缓一下吧。蹦了，真动了。你看看这条媳妇儿，这还一条呢，看，在冰底下呢。哎呀妈呀，搁这里呢。这大老头，这2条拿上来看看。又来2条媳妇儿，看这大老头。这老头鱼个头咋这么大呀？呐，手掌那么大，真活的，你看它肚子还动呢，哈。它现在就是慢慢缓阳的是吧？没缓过来呢，它是刚要复活，得复活的阶段。看，动了，哎呦，是活的，活的，妥了，发财了，继续捞吧，媳妇儿。你也不管啥呀，全整出来了。到这儿咱俩再挑吧。这鱼活不烂漂亮，这都是活老头啊！我以为是死的呢，我以为他没过冬呢。他这得缓呗。他就是没缓过来，身子硬呢，现在都是活的。咱这儿的资源太好了，你说就这么点小坑啊，有点水，然后就有老头鱼，就有鱼。他就是没缓过来呢。这桶里头，去年咱俩好像捡了2、3次老头鱼。这个活人哈。也没少捡呢，这2个小坑。媳妇儿，你看这里全是啊。你说老吧，我都有点迫不及待了。去年捡老头鱼的时候还有冰呢，今年这冰全化开了，一肚子翻起来了，还能活？能活，一定能活。看这网多结实吧？这个棉脑它就蹦了，这水给它扬起来，这个泡泡它就活了。整2斤老头鱼回去吃多好，活了再吃吧。看这个，身上绑硬呢，但是它已经活了又。溜溜达达捡了2斤老头鱼呀，这几条都够吃了。啊！你知道全捡全是这么大的吗？那可妥了。这里头有大有小，还有活在里头，有活的，有动弹的。这条是缓过来了都。